仪式开始，来宾请就位。上个洗手间，正经八百，还有司仪一个口令，一个动作，请开门，请右侧。从抽面纸到如厕冲水，一切比照动土典礼，还有专人奉上面纸。学校新厕所落成被拍成影片，演员是学校老师，导演则是校长。我一般都用手机拍了，所以画面会有一些震动了，因为我还有这个监视仪，所以讲话那画面刚开始会震动的比较厉害，这样不是专业，当然摄影镜头手会抖，但校长枯手创意，还特别配上了国光进行曲，煞有其事，好隆重，更吸引网络上上千人点阅分享。老师变演员还不能笑场，而且地点就选择在女厕所，男老师也豁出去，跟原本差很多。原本给你的感觉是比较旧，没有那么 fashion。那现在呢？很 fashion。云林台西国中趁着暑假期间，校园翻修拉皮，厕所重新改装，开学顺利落成，校长老师大张旗鼓搞笑拍片，也让学生们如厕感受耳目一新。记者刘文明、林元斌、吴普兴，云林报道。